去一趟亚超买一点吃的东西，还有一些日用品什么的。然后可能会去2个超市，先去亚超，然后再去COS 或者是沃沃斯。好吧，现在准备出发啦。把眼镜戴上，看地图清楚一点。我现在刚买好东西，外面好热，准备开车回去。先把空调打开，热死了。花了200多刀，先去了亚超，然后又去了沃沃斯，就感觉什么都没有买，也花了200多刀。准备回去啦，等一会再见。料感觉不是很多，一大杯冰粉，但是只有这一点料。等一会我再加一点，自己再加一点蔓越莓什么之类的。还要再剪视频，上一次视频很久都没有剪，圣诞节的也没有剪，元旦那个就是跨年的也没有剪，所以今天下午应该是到晚上可能都是工作时间然后对，反正今天是星期天明天又要上班了，下一周是结账，又是结账，希望这一周可以顺利一些吧。好啦，我等会又要干活啦。我自制了一杯含有一点酒精的饮料，用那个金酒，还有卷棒，还有那个一些 mixture，还有雪碧，还有柠檬，还没有放冰，然后调了一杯饮料，有一点点酒精。小朋友不要学我真的是实在是在家加班没有动力，然后调一杯给自己。先煮一把这个1.7的螺蛳粉，正好亚超做活动，买1送3，应该是快到期了，所以今天晚上煮一包这个。上一次我好像煮过一次，感觉这次这个没这么臭，就比那个一般会正常要稍微好一点。然后对，我现在烧水，先把粉放进去煮一下，然后再把水倒掉，然后再加上料，再煮一遍。先等一下，等水开，同时放进去，我要在里面加很多的料，加一些蔬菜进去。现在这个粉煮开了，我要把剩下的这些料，袋子里面的料全部都倒进去，有腐竹、花生、汤、菜、笋，还有醋和油，辣椒油，应该和正常的那种和一般的那种螺蛳粉配的料是差不多的。我要把这些料全部倒进去。我先把所有的料都倒进去了，辣椒油只赶到了一半，不到一半吧。自己还加了一点生菜，等一下出锅应该味道还是不错的。但这个煮的应该已经差不多了，我最后加了花生米，还有那个黑芝麻，应该很香的。不知道邻居有没有闻到这种香味，螺蛳粉的香味。我现在就准备出锅啦，我是直接用锅吃的。我们现在在排队等中国春节的那个进场。我们现在在等过年那个开场秀，然后现在还有20分钟。到达 Airbnb 了，然后外面还挺漂亮的，感觉就是住在树林里面。
然后这个是门口进来的地方，这个是进来以后，就是一个卧室。然后这边是厨房连着的沙发，连着洗澡的地方。洗手间在这里，这个门是这样简单的一个地方，但是外面的风景很漂亮，非常小，非常简单的一个地方。小袋鼠，非常非常小。You and views all afternoon. Look at all the time we don't have to give up. Everything we're giving is enough. Moments fit together like love. All my questions and bodies. It was a good day. I must do but just stay around. 今天在 Sunshine Coast， 然后这个餐厅是一个 Mountain View， 然后在后面可以看到那个就是景色，山上的那景色都很美。然后我们去的就是这个 Rainforest 热带雨林，从这边进去，然后2块钱的 donation， 然后你就可以看一下整个 Rainforest。来看一下这外面的这个风景，还有人在画画。真的很漂亮。看一下他们在画些什么。刚刚打扫完房间，已经到11点半了，晚上11点半。这个时间已经，然后希望房间可以全退吧。全部是我一个人打扫的，真的好累好累，好累好累。然后这个灯到现在还是坏的，已经跟中介说了有2个星期，说一直安排来修，但是还是一直没修。这边的中介办事效率我就不要提了。终于完成了，现在准备走了。我还要把钥匙放到中介的邮箱上面，真的是实在是没有时间再给他们送过来，所以希望中介能够就是接受这种方式吧。最后再倒个垃圾，准备走啦，拜拜。Come on. Walk out. Walk out. Walk out. Come on, girls. Come on, girls. Come on. Come on.
于把他们赶那个什么了，他们一直转，然后找不到门。他们现在本来是待在旁边不愿意动，然后现在我们去赶他们，让他们穿过了水塘上去了。还有一位，终于成功上去了。没有人。好多水果啊！这个应该是柠檬、青柠，然后这个是像柚子一样的感觉。这个应该是柚子还是橘子啊？这个好像是橙子 ，orange。这个是橘子。哦，我知道这是橘子。这也是橘子。这是橘子。哇，真的好漂亮啊！婚礼，他们就是现在租的这个地方，特别漂亮。这个时候有一个小果园，然后还有游泳池，特别的有度假的感觉。来看一下，后面有一个小果园，然后这个是一个非常小的25亩的一个农场，然后这个是国宾房，是马上我们要举行婚礼的地方，然后像一个小酒吧一样，大家可以喝酒，然后里面是那个仪式 ceremony 的地方，还是挺传统的那种西式的婚礼。特别有感觉。然后还有这边这个树上面都已经装饰了一些装饰品。这边晚上看应该还是很漂亮。